今天让大家看一看非专业改装的后果。这么明显的异音，还敢交给客户？哇塞！让专业的来解救吧，让阿斌师傅找出原因。阿斌师傅可能有练神功，手速超快的。Nice。拆后避震器需要拆除，周边相关部件才可以。终于把换部零件拆下来了，这就是造成异音的罪魁祸首。之前高度设定乱七八糟的，正确安装新的上座，调整好筒身长度，准备安装。阿斌师傅的速度总是不会让人失望的。完工试车，你们来听看看多安静。好吗？给你拍吗？真可以。